谁能比我快？谁能比我快？一个游戏的故事，一个故事的游戏。谁能比我快？从前，从前有只兔子，觉得自己跑得比谁都快。它跳进森林，看见有东西在动，它想找个对手来比赛。兔子走近一看，发现是一只乌龟。没想到乌龟跟他说：“喂，我们来赛跑。”是乌龟啊，和世界上最慢的动物赛跑，没意思。兔子正想离开时，乌龟说：“我一定会跑赢你。”就凭你？不可能！兔子大笑。谁说不可能？不信比比看，看谁比较快。预备，跑！谁先跑到森林的另一边就算赢。乌龟话都还来不及说完，兔子就已经跑得好远好远了。赢乌龟太容易，兔子想找别人来比赛，看谁能比它快。从前，从前有一只青蛙从池塘里跳出来。我们来赛跑，看谁比较快。兔子问。没问题，青蛙说。青蛙果然跑得比乌龟快，跟它比赛好玩多了。但才跑了10步，青蛙就跳进城堡去找公主，只剩兔子一个人在跑。从前，从前，森林里有只猫。兔子对它说：“我们来赛跑，看谁比较快。”当然好，猫咪兴奋地说。猫咪果然跑得比青蛙快。兔子跑得更用力，但才跑了20步。青蛙看到一家鞋店，它停下来，两眼一看着一双长靴，又剩兔子一个人在跑。从前，森林里有只大野狼。兔子对它说：“敢不敢来赛跑，看谁比较快？”好啊，开始！野狼说。野狼果然比猫快，但才跑30步，它就停下来，回头看着小红帽。从前，从前，森林里有3只熊。兔子对他们说：“大家来赛跑，看谁比我快。”好，来！不要看熊又大又重，跑起来比狼快。这下又碰到对手了。兔子跑得很开心，但才跑了40步，看到一间小屋，熊妈妈大喊：“为什么门没有关？有人闯进我们家！”熊爸爸说：“别跑了，快回家去看看。”天色慢慢变暗。从前，从前，森林里有2个小孩。兔子问他们：“你们在干什么？”“我们迷路了。”“你们跟着我跑，跟我来赛跑。”兔子说。“只要你带我们跑出森林，我们就跟你比。”“好，跟我来，看谁比较快。”想不到小孩比熊快，兔子都快追不上了。但是才跑了50步，看到一个糖果屋，2个小孩停下来，想要吃糖果。“不行，不行！”兔子急得大喊：“你们2个不要吃糖果，我们在赛跑。”2个小孩没理他。兔子失望的一个人向前跑。从前，从前，森林里还有其他人。兔子看见一个戴着皇冠、穿着蓬蓬裙的公主。
兔子想，要跟这样的公主赛跑吗？一定很无聊。没想到公主跑了过来说：“我们来赛跑，看谁比较快。”你？没错，就是我。戴着皇冠，穿着蓬蓬裙。没错，你敢不敢比呀？公主把美丽的蓬蓬裙拉起来，开始往前跑。公主跑得比乌龟快，比青蛙快，比猫快，比野狼快，比熊快，比小孩快。60步、70步、80步、90步、100步，公主越跑越快，眼看就要赢得比赛。她突然停了下来。兔子看到公主，去摸一根纺锤针。小心啊！兔子大叫，但是公主没有听到，她被刺了一下。公主昏倒了，睡着了。好累，我也来睡一觉好了。兔子自言自语着，也跟着睡着了。这时，青蛙、猫、大野狼、3只熊，2个走进糖果屋的小孩，大家全部睡着了。只有乌龟还醒着。乌龟一个人还在赛跑，它跑过睡着的公主，看见她亲吻一只睡着的青蛙。乌龟跑过一只睡着的猫，穿着一双新长靴。乌龟跑过一只睡着的大野狼，它穿着奶奶的衣服，身边还有睡着的小红帽。乌龟跑过3只睡着的熊，床上睡着一个金发小女孩。乌龟跑过睡着的小女生，她正要把睡着的巫婆推进烤炉里。睡着的小男生还在铁笼里。乌龟跑啊跑，跑过睡着的公主。森林的那一头，终点前，大树下，乌龟跑过睡着的兔子。全世界跑得最慢的乌龟就要赢得比赛了，没有人比它快。如果赢了比赛却没有人看到，多可惜呀！突然出现神秘的声音，乌龟停下来，往后一看。从前从前，有个骑着骏马的王子来到睡着的公主面前，他弯下身子，轻轻吻了她。就在这一刻，大家都醒了过来，揉了揉眼睛。兔子也醒了，它看到乌龟，问：“从前从前，发生什么事？”乌龟说：“从前从前。”话还没有说完，乌龟就因为跑得太累睡着了。兔子只好问你可以告诉我从前从前发生了什么事吗？还有接下来又会发生什么事？这次拜托你说慢一点，好不好？